炸藕盒到底是用淀粉还是用面粉？怎样做才外酥内嫩？素上择粒莲藕，洗干净削皮，再切成3毫米左右厚的薄片。和好的肉末放姜米、葱花、盐巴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调味、老抽上色和适量的料酒，用筷子顺同一方向搅拌上劲儿。2片莲藕中间夹一坨肉末，再捏一下，放到盘子里面备用。炸藕盒又酥又脆的关键都是这一碗搞搞。取小半包小酥肉专用粉，加入适量的清水搞均匀，干了都加粉，清了都加水，一直搞成这种能拿丝的状态。再加入适量的冷油，能让藕盒的表面更加蓬松。夹好的莲藕裹一边搞搞，6成油温下锅炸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我就是想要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保持这个温度炸大概3-4分钟，炸到表皮金黄酥脆，再添声音。都可以说多了，这样做的炸藕盒，哪怕是放冷了，都还能外酥内嫩。学会了，全家都夸你是大厨。